我的小学呢是在一个村里边的一个小学，然后那个学校呢是东西向的两趟房，南北向的一趟房啊。校园大门进来呢，两边是榆树。一开始种的是那种1米高左右的榆树，但是年头多了嘛，修剪不过来，那个榆树长到2米多，然后非常漂亮，又细又直，特别是开花的时候，整个榆树前儿非常漂亮。然后榆树的两侧呢，就是草坪，草坪呢它是种的那种呃那个草顶上有一个小圆球，很香，我们管它叫香草，那个不知道是什么草，现在也找不到了。然后那个草特别香，那是一个美好的回忆。然后学校这个3趟房中间呢就是操场，我们在那边玩耍。我上幼儿园的时候呢，还有一些木马，当时这些小朋友为了出风头啊，都玩木马，然后摇得很高，就那种椭圆形的铁轨，然后上面有一个木马，然后坐上，然后前后摇，来吸引这个小女孩、女同学。这个香草这个草坪呢，也是大家经常去玩的啊，因为它这个草坪呢都是自然成长的，然后应该是以前学校种的，然后自然成长的都不会去修剪，所以说它那个有的地方长得高，有的地方长得矮。那好多这种学生啊，或者是来村里面玩的人，都会到学校这个草地上拍拍照啊，坐着。但是这个草的掉色，你往上一坐的话，那个裤子会染上那个绿的颜色，同时呢，也有可能会蹭到这种鹅屎。就你会闻到这个泥土的芬芳、香草的芬芳，还有鹅屎的这个味道。当然，这个鹅屎呢是主要是我们家做的贡献，因为我们家在这个学校院子里面会养一些小鹅，然后这个鹅呢会在这个吃这个草的同时呢，会在那边拉屎，所以说他们就坐在那边就会沾到这些东西啊，非常有意思。特别是下雨天下小毛毛雨的时候，那整个学校那个空气呀、和那个氛围特别好，特别幸福。这个如果真的现在是找不到这种场景了，包括我在北京好多公园都看不到这种场景，确实是很幸福的小乡村。然后我在小学6年都是在我们家旁边的这个村里面的小学读的。幼儿园的时候呢，就特别爱跟女同学一起玩啊，特别爱跟漂亮女同学一起玩。当时也比较傲气，就不喜欢跟这个丑的，基本上，我不跟他说话，他跟我说话我也不理他。就小的时候就有点个性，然后就这么蹦蹦跳跳的瞎玩瞎学习。4年级的时候呢，呃外地来的一个同学转学到我们学校了。应该是3年级就转学到我们学校了，然后就突然就有一种新鲜感啊，就人都有喜新厌旧这个感觉，就对他印象就特别好，就下课老聊骚他，老逗他玩，跟他闹，开他玩笑啊。然后后来呢，就因为班级很小嘛，30几个人，然后总说话呀，总闹啊，就老师觉得很吵，就把我安排到前排啊，他在后排。当时也不知道为什么脸皮那么厚哈，总上课啊，老师在讲课的时候我就站起来，回头瞅人家，一直瞅个5、6秒。当时比较有勇气啊，现在都不会这么干。然后就这样就开始了初恋啊。4岁的左右，4年级的时候，他就给我写了一封情书。当时胆子特别小，大概我知道情书的内容，然后没敢看，拆都没敢拆，没人的时候也没敢拆，就扔到厕所里了。嗯，当时因为确实也胆子比较小，因为那个班级里面有班级里面总有那些社会人啊，就是总爱打架的，不怎么学习的。他那个是我一个朋友啊，他就很早就说喜欢这个新转学的这个女孩，所以说我就不能做出卖朋友的事儿啊，那叫什么见色忘义的事儿，我们不能干。
然后同时呢，还有几个没说的，包括我的一个朋友，我的另外一个朋友也比较喜欢这女孩，所以说就迫不得已搞那种类似的地下情，然后但是也没干嘛，就纯精神上的恋爱，大概1年左右吧。他去别的省了，然后这段就结束了。之后呢，我在这个小学读了6年级之后呢，然后因为身体原因啊，因为东北天气比较冷，我家那环境呢也不是很好，得了风湿性关节炎，就是骨节开始变粗，就有可能会变成风湿病，就东北叫大骨节病。后来就为了身体的原因呢，就到山东去读书，到山东去读初中，读了3年。当时山东的教育制度跟东北的教育制度不一样，东北是6-3制，山东是5-4制，相当于改革了，它是教改先做的。那去到那边呢，就因为我是小学毕业呀，到那是上中学，就不得已就赶上5-4制，小学相当于多念了1年，读了3年。我刚去的时候学习成绩就带去东北的那个上课那个气氛就是比较活泼啊，肆无忌惮啊。下课了之后我就去操场上乱蹦乱跳。结果呢，他那个本地的学生啊，下课之后他会准备前一节课的提问的问题，就是他们有个风格，就老师每次上课的话会提问前一天的问题，所以说你要准备问题，以免被提到。当时我前一个月表现不好，包括10的平方我都不知道等于多少，可能是教育进度的一个差异啊，两个地方。后来呢，因为我在我亲戚家住，他那边呢是住的比较偏，在山上嘛，然后电视也收不到几个频道，我没事呢就也没人玩，然后就学习嘛。然后经过3个月的努力啊，我第1年经过3个月努力就考了班级的前10名，山东学校班级前10名。然后后续呢，我的成绩就越来越好，这个后面再说吧。